这打扮非常女中豪杰。近日有网友在新疆偶遇了汪峰女友森林北。朋友们，欢迎来到新疆第一高原。大家好，我老师。在高光时刻，摄影师完成写真旅拍。他长发飘飘站在雪里，正在和摄影师沟通拍摄的细节，旁边围着3个助手。森林北穿着棉衣，穿着高跟鞋，看着颇有女干部的气质。他慢慢走向镜头，像是给大家拍安利短片。据悉，今年森林北45岁了，但是不少网友纷纷评论，看着有点显老，像45岁。还有网友辣评，看着又老又年轻的。此次森林北独自来的，干起事情来干净利落，汪峰并没有陪在身边。给你我所有的温暖，脱下唯一